中国大陆天津市第5中心医院为了快速分流分诊，检验台上增设点滴挂钩活动轨道。因为临床发现不少罹患呼吸道疾病的病童没有咳嗽症状，却照电脑断层检查出肺炎，比例大约是10%到15%。加强人力，增加窗口，包括我们检验、放射、药剂、收费等。中国大陆甚至在9号晚间突然发布佩戴口罩最新要求。儿科专家指出，往年相比，今年呼吸道疾病来得早，而且发展很隐匿。家长反映，小孩咳嗽3天，一照电脑断层就看到肺部发炎有小斑点，很诧异，之前感冒咳嗽很久都不会这样。医生提醒要特别注意1岁以下孩童的小儿肺炎，往往咳嗽不明显，还经常出现奶量下降、精神变差，甚至发烧和呼吸急促。近段时间，全国呼吸道疾病就诊量相对平稳。中国大陆官方强调，一般诊所和医院现在已经分流了部分患者，因此目前部分大型儿童专科和综合医院的儿科诊疗量增加的情况已经有所缓解。大安新闻彭欣编译。